夜猫不进无病家，燕子不进苦寒门。宁让门前有横路，不让竖路进家门。娶妻不娶悄悄走，嫁汉莫嫁翩翩泪。家夫美短保佑少，生活必定多争吵。人怕出名，猪怕壮，男怕没钱，女怕胖。饱不洗头，饿不洗澡，衣服不能烧，枕头不能做，银钱不外露，家丑不外扬，筷子不搅菜，饭碗不插筷，红事不请不到，白事不请自来，伸手不打笑脸人，开口不骂送礼人。不能用手指人，不能斜眼看人。一个家庭没有规矩，比贫穷更可怕。如果你舍不得给孩子立规矩，那么将来一定会有人给他长教训。手不扶碗穷一世，抖腿耸肩没三代。屋里没人不进门，家里来客不扫地，饭前